刚才呢，我们就是给大家描述了这样一个科技革命呢，战后的科技革命对这样一个战后发达国家跟发展国家这个产业结构变化的一个影响。事实上呢，我们说在研究这个世界经济的时候，我们说世界经济它是由国际贸易、国际金融、国际投资三个渠道把各个民族国家联系起来的一个整体。那么相当于说连接这个各个国家的这样一个主要的渠道，就主要通过贸易、金融跟投资三个渠道进行联系。这个联系渠道呢，它又是跟这个各个国家内部的这样一个市场结构，它是非常密切的关系。意味着科技革命对各个国家产业结构造成影响的同时，必然就会对这样一个三个连接的渠道带来影响。所以我们第二个要看一下这个战后的科技革命呢，它对这样一个国际贸易它的影响，国际贸易的影响。国际贸易的影响主要反映在这样一个促进的这样一个国际贸易的信息化，国际贸易的信息化。第一个呢，就是反映在高技术产品的这个贸易增加，就是与这样一个信息产品，尤其是信息类产品，它对这样一个这个贸易出口量的增加。第二个是信息服务业在这个国际贸易中它的地位更加突出。第三个呢，就是国际贸易交换方式走向了这个电子化，国际贸易的交换方式。我们说国际贸易呢，它有这个一个几个非常重要的环节其中有一个环节就是国际贸易的相应的单据单据。而我们可以看到，随着这样一个信息技术的发展，国际贸易当中的一些单据呢已经逐步的电子化。这也是对这个国际贸易方式国际贸易内容、国际贸易结构它有一个非常大的影响。第三个是对这样一个国际金融关系的这个影响就反映在这个金融关系的这个信息化金融关系的信息化就反映在这个网上银行它的这样一个这个纷纷产生，包括银行业务的这样一个国际网络化，这个虚拟银行成为现实，电子货币时代开始来临。这都反映出这样一个在信息技术，尤其是在这个科技新科技技术尤其是信息技术对这样一个金融关系的一个影响。第四个呢，就是这样一个跨公司经营业务的这个信息化，就跨公司纷纷投资于这个信息产业，并也是逐步的建立了内部的这样一个信息网络。这实际上对于这样一个跨公司进行全球的这样一个资源整合，这创造了一个技术条件。好，我们在这个情况下，我们再来看一下第四个问题，它的影响就是科技革命呢对这个世界经济的影响。刚才我们看了这样一个科技革命对这样一个生产力、生产结构是吧的一个影响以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对这个科技革命它对整个世界经济到底一个什么样的影响。我们首先来看第一个，就是科技革命呢和这个各国经济的发展。科技革命呢，它创造了前所未有的这个强大生产力，提高了这个劳动生产率，推动了各国经济的发展。我们这个对测度这样一个技术对这个经济增长的影响有一个方法叫这个梭罗余值。我们通过这个方法来可以测算了这样一个你的这样一个经济发展到底多少是通过这样一个科技来实现的。我们通过测算之后呢，就发现战后发达国家的劳动生产率提高80%左右是通过这个科学技术来实现，那说明这个科技对这样一个劳动生产率的提高是具有这个决定性的意义。第二个呢，这个科技革命它可以引起各国这个经济结构的变化。那刚才我们从这样一个产业结构变化的角度已经这个有所阐释。这个产业结构的变化呢，实际上就反映在两个方面，一个就是这样一个这个各个产业的产值占 GDP 的比重，第二个是就业结构的变化第三个呢，就是战后的科技革命呢引起这个社会关系的变化这个社会关系变化呢反映在几个层次。第一个，城市跟乡村关系的变化就主要是反映现在目前城乡一体化跟这个乡村的这样一个乡村的边缘化。第二个呢，就是体力劳动者和这个脑力劳动者的这个比例的变化这反映出这个脑力劳动者所占的比例上升所以我们通常对这样一个劳动者这样进行界定的时候有这个蓝领工人、白领工人是吧，现在我们可以看到这种在这个科技革命背景下，这蓝领工人呢它的这个数量有所下降，
啊，白领工人就逐渐上升，就是很多脑力劳动者的比重开始上升。这也是个很有意思的这样一个经济学现象。这个脑力劳动者的这个比重上升，对于这个脑力劳动者本身而言，它到底是有利还是有弊？大家可以来思考一下这个问题。就是说这个问题，我们如果说把它换一个经济学的这个角度来进行阐释的话，就是科技进步它到底是对这样一个白领工人有利，还是对蓝领工人有利？大家可以做一个分析啊，这个问题可以大家思考一下。第三个就是阶级关系发生一些新的变化啊，比如这样一个中产阶级的膨胀跟这样一个贫富差距的扩大啊，贫富差距扩大，就你技术进步对这样一个收入分配，也会产生这样一个比较大的影响啊，比较大的影响。除了这样一个对各国经济产生相应的影响以外，科技革命对这个国际关系、国际经济关系也会产生影响，是吧？我们说这个科技革命呢，不仅是推动这个经济的国际化跟全球化，加剧了世界各国经济发展的不平衡，而且还导致了这个科技领域的竞争跟这样一个争夺的日益激烈。比方说这样一个推动这个经济国际化啊，经济国际化，比方说推动这样一个生产投资的国际化啊，推动这样一个我们说这个生产跟投资呢，广泛采用了这个跨国公司的形式，生产跟投资主要取决于这样一个高新技术跟工业化水平，国际直接投资的重点呢转向这个发达国家，发达国家之间的这种投资呢成为这个国际投资的主体，这都是在这样一个科技革命背景下，这个经济这个生产投资国际化它的一个表现。然后科技革命呢，它推动这个国际贸易的发展啊，包括对贸易量、贸易结构、贸易方向都发生了这样一个重要的变化。这个地方我们有个图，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图不是蛮清楚啊，这个上面这个实线呢是这样一个94年到2004年这个平均出口增长率，下面一个曲线呢就是主要指的是这样一个平均的这个 GDP 的这个增长率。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出口增长率要高于这个 GDP 增长率，相当于你的贸易的增长速度要比这样一个生产的增长速度还快，就说明这个在这个科技革命背景下呢，这个贸易它的这个发展速度是非常快的，这贸易规模也是逐年递增逐年递增。这个黄色呢是表示货物贸易，红色是表示这样一个服务贸易。在这个贸易结构当中，就初级产品比重下降啊，技术贸易比重上升，发达国家之间的贸易迅速增加，发达国家之间的这个贸易这个比重占全球的比重剧烈增加，这都是在这样一个科技革命的这个背景下国际贸易关系它发展的一些新的变化。第三个的这个科技革命呢，它还促进了这样一个人员的流动跟国际这个劳务合作的发展主要是这个由于科学技术的它的不平衡呢，使得各国的这样一个经济发展水平存在差异，导致的各类的这个科研人员在国际间的流动然后呢，科技进步呢，它也为这样一个劳动的这样一个合作呢，劳务合作创造了一些必要的物质技术条件比方说是吧，你这样一个科技进步最直接的就带来了什么，带来了这种交通运输的这个成本的下降交通运输成本的下降实际上对这样一个劳务合作实际上是创造了一个最基础的这样一个条件最基础条件。第二个呢刚才我们说不仅仅是对这样一个国际贸易关系发生的一个影响，第二个重要是对这样一个各个国家它的这样一个经济发展水平的不平衡也造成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影响这个不平衡呢，实际上我们用一句话的概括的话，就是说加剧的不平衡。第一个加剧是加剧的发达国家之间的不平衡，第二个加剧是加剧的这个发展国家之间的不平衡。所以加剧的发达国家之间的不平衡呢，就是你看像美国由于这样一个上个世纪90年代它的这个一个信息技术的发展，让美国就成为这样一个在90年代的时候成为这个世界经济领头羊，它和其他国家之间的经济发展水平就拉开了距离日本呢，就为了追赶美国的新技术呢，也走在这样一个前列，加大了成为新兴的这样发达资本主义国家由于他们这些发达国家之间这个技术发展的不平衡，导致他们这个经济发展不平衡的加剧。第二个呢，这个发展国家之间的这种经济不平衡就是由于这样一个新技术在这个各个发展国家之中的应用的这个不平衡导致一些新的这样一个新兴工业化国家的产生，比方说这个韩国是吧，比方说这样一个新加坡，它都是这个发展国家当中一些发展比较快的一些国家，它跟其他的发展国家呢就形成相应的差距第三个呢，就是在科技领域的竞争这和争夺日益激烈这个主要是反映在这个摩擦在经济领域的摩擦和争夺
在很大程度上是反映在这样一个科技领域上表现出来。这发达国家他们在这个科技领域上进行争夺，嗯，包括这发达国家和发展中国家他们也在这个科技领域上进行争夺，嗯，那总体上说呢，就是这种争夺跟竞争比以往要更加的激烈，啊，比以往更加的激烈，这也是这样一个它发展不平衡的一个结果啊，发展越不平衡，它往往有时候这种竞争就会越激烈，越激烈。刚才呢，我们就从这样一个几个方面呢，我们来看了一下这样一个科技革命对这个世界经济发展的影响。我们从这样一个生产力的角度，从市场关系的角度，从产业结构的角度，从这样一个国际经济关系的角度，是吧？我们包括从这个世界经济整体的角度来分析的影响。最终呢，我们就要落脚到一个，到底是这样一个科技革命，它对这个世界经济产生这么重要的影响的话，我们怎么来看中国的定位？我们怎么来看中国的定位？实际上就是我们一贯在分析这个问题的时候，都会有这样一个前提，就是我们分析任何问题都应该是站在这个中国的视野来看。所以我们刚才从这样一个总体的这样一个全新的视角的介绍了这样一个科技革命它产生的一些背景、内容、特点，是吧？影响。最终我们来看这样一个中国应该在科技革命中是一个怎么样的定位，是个怎么样的定位。所以我们第三节呢，就是一个科技革命和这样一个大国的兴衰啊，大国的兴衰。实际上我们在谈到大国的时候呢，很多同学就很兴奋，很兴奋，因为大国总是一个非常令人这样一个着迷的一个话题。嗯，到底什么是大国？什么是大国？大家有没有一个思考？是你的经济规模比较大，你是一个大国，还是你人口多是一个大国，还是你领土大是一个大国？实际上，对这个大国的界定呢，我们有很多种这个界定方法，包括从这样一个军事角度，从这样一个经济角度，从政治层面。我们不管从哪个层面来界定这样一个大国，科技因素它总是一个我们逃不过的一个话题，逃不过的话题。尤其从这样一个大国兴衰的角度，啊，大国的兴衰呢，实际上是反映的是这个世界经济当中主体实力的一个变迁。科技呢，作为影响这个经济社会发展的一个主要因素，在大国的兴衰中扮演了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啊。比方说，我们从军事角度，它决定了武器的这样一个先进，是吧？从经济的角度，它决定了这个劳动生产率；从政治的角度，这个科技的它又跟这样一个社会阶层的变化、社会结构的变化有关系。所以我们来看这样一个大国的变化中，来看这样一个科技因素。为什么谈大国？为什么谈大国？为什么我们谈中国问题的时候都会谈大国？因为这个，首先我们就是对这个为什么在中国这个大国问题这么感兴趣，是吧？首先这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个有一个共识，就是什么呢？就中国曾经是大国，是吧？第二个，中国目前还不是大国。第三个，中国未来能够成为大国吗？所以正是因为这三个问题，所以呢，让我们在看这样一个科技问题的时候，我们要在这个如何来看中国在未来的世界经济当中的定位，就必须得要看中国在未来的这个科技当中是个什么样的定位。谈到这个中国的科技问题呢，就有一个非常著名的这样一个命题，叫李约瑟之谜。嗯，那李约瑟这个人大家听说过没有？他是研究这样一个中国科学技术史的一个非常著名的专家。嗯，他就提出了一个所谓的李约瑟之谜。什么是李约瑟之谜呢？他就是这样一个疑问，说这个尽管呢，这个中国古代对这个人类科技的发展做出了这个非常重要的贡献，那为什么现代的科学革命和这样一个工业革命没有发生在近代的中国？这是一个他的一个命题，他的一个命题。因为我们刚才讲的这样一个人类历史上的三次科技革命，是吧？第一次在英国，第二次在美国，第三次基本上也在美国。那为什么这样一个头三次，是吧？都没有在中国？这是个什么样的原因？这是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我们来看一下，就是我们要回答这个问题啊，我们要回答这个李约瑟之谜啊，我们要从几个方面进行思考。第一个就是发生那些科技革命的国家，他们到底是具备了一个什么样的基础，他们才发生了，这第一个层次。第二个层次，中国之所以没有发生是什么原因造成的。第三个层次，如果说希望中国在第四次科技革命当中能够发挥这样一个重要作用的话，那中国应该怎么做？实际上就是这关系到中国未来兴衰的一个重要的命题。这三个层次，第一个发生的他们到底一个什么样的基础，第二个中国没有发生是个什么样的原因，第三个中国要发生应该具备一个什么样的条件。
是吧？这是我们要回答中国在未来这个国际竞争当中它要所处的地位，它要怎么采取科技的作为，必须得要面对的三个问题。实际上刚才呢，我跟大家这个已经介绍过第一次科技革命、第二次科技革命和第三次科技革命，我们讲得很详细。下面呢，我们会放一段视频资料啊，放的视频资料让大家来看一看到底这样一个，我是因为这个时间有限，我们只能是选取第一次在英国的这个科技革命，我们看一下当时到底是为什么第一次科技革命发生在英国。和海外市场的成熟，使各种商品的需求量越来越大，以手工工厂为支撑的生产能力变得捉襟见肘。为了能经受住这种考验，几乎整个英国都被动员了起来。一位英国棉纺主从他在伦敦的经理人那里得到这样的信息：无论你能生产多少平纹布，好的次的我们都要，你必须想办法发明，在工业中你们大有可为。市场上如黑洞般的迫切需求首先出现在纺织业，因为这个行业的产品与普通人的生活最密切相关。为了以更快的速度生产，工匠们的聪明才智被充分调动了起来，新的发明一个接着一个，英国开始一步步接近工业革命的起跑线。Traditionally, the unit of production had been very small, that textile weaving had been done in household units, just a family working, the wife and children, insofar as they were capable of doing so, possibly even the husband. But with the introduction of these inventions, such as the spinning jenny and flying shuttle, it meant that the scale of production could be vastly increased, andmore people could work together in a single unit, and so you have a factory system which forms the basis of the factory system as it's existed ever since. 在生产中大规模使用机器，极大地提高了手工工厂的效率，并最终促成了现代工厂的诞生。但是这些工厂却有着共同的局限，他们几乎无一例外地都选择了靠近河流的地方作为厂址。这是因为到18世纪初，能够使机器运转的动力源还是人类已经使用了将近2000年的风车和水排。这种依靠自然界提供的动力源严重制约了生产，因此哪个国家能最先造出适应工业化需求的动力机器，那它就将在竞赛中处于领先地位。那台能够启动新时代的机器将会在怎样的机缘汇聚下诞生呢？率先跨入工业时代大门的英国人究竟为此做了哪些准备？事实上，当整个英国甚至是整个欧洲都伸直了脖子盼望那台可以产生无穷动力的机器的时候，最终制造出万能蒸汽发动机的詹姆斯·瓦特先生却正在面临一场前所未有的危机。1773年3月，瓦特先生的合伙人破产，这不仅使他失去了稳定的收入，而且不得不变卖家产来还债。37岁的瓦特抱怨说：“我还有妻子儿女，眼看自己变得血染双鬓，却没有任何固定的职业来供养他们。”1773年的秋天，瓦特又遭遇了一次家庭的变故，和他共同生活了9年的妻子去世了。而且给他留下了6个儿女，与他共同合作的工厂又破产了。这个时候他的生活落到了最低谷，有一位朋友推荐他到俄国去工作，他说：“我眼下有这么多事情要做，而我又这么贫困，我感觉得非常苦闷。”但是英国这片让瓦特先生沮丧的故土，此时也许会让一个不成功的商人离开，却不会让一个将会带来无限商机的发明家走出自己的视野，因为他早已准备好了将聪明才智纳入实用轨道的各种机制。这些机制如同一张巨大而细密的网，将世界上最优秀的人才和技术都搜罗到了英国。其中专利保护就是重要的一种措施。
The earliest patents date from the 16th century, but patenting isn't a common practice through the 16th and 17th centuries. It becomes a common practice and very much an important element in industrial activity from the mid-18th century onwards. And the purpose was very simple. It was to protect the invention of an inventor, the novelty of an inventor, and it gave that inventor a number of years, roughly 15 years or so, in which the invention was protected. It couldn't be copied by anyone else. 晚年的瓦特生活非常富庶，但是瓦特财富的主要来源不是制造蒸汽机的工厂，而是被广泛转让的高效能蒸汽机的发明专利。对技术创新的激励机制对英国发展影响深远，直到已进入知识经济时代的今天，这个制定了世界上第一部专利法的国家依然将科技创新战略作为国家发展战略，并在全球高新产品生产国中位列第四。而250年前，英国对知识产权的保护和奖励使几乎所有的人都陷入了一种对新技术新发明的狂热崇拜之中。一本英国刊物称，工程技术的贡献大于战争和外交，它的贡献大于教堂和大学，它的贡献大于抽象的哲学和文学，在改变社会方面，它的贡献大于我们法律所做的贡献。在这种全民性的崇拜中，一个新兴阶层表现得最为虔诚，因为技术和发明与他们有着最为密切的利益关系。这个阶层当时被叫做工厂主，今天被称为企业家。1773年，正是他们中的一员挽留住了想要前往俄国的瓦特，他的名字叫马修·博尔顿。博尔顿的索赫工厂在伯明翰，伯明翰呢是当时英国的小五金生产的中心。博尔顿的工厂有1000多个员工，它主要是生产小五金器械，甚至包括望远镜之类的产品。但是博尔顿呢，他非常有眼光，他看到英国工业正在兴起，许多新的工厂需要新的动力，于是呢，他就决定转产蒸汽机和加工机器。后来，当博尔顿和瓦特联手制造第一台蒸汽机时，英国的国王前来参观他们的工厂。当国王问博尔顿正在忙什么时，他说：“陛下，我正忙于制造一种君主们梦寐以求的商品。”国王不解地问：“到底是什么？”博尔顿回答道：“是力量，陛下。”正是具备了这种远见，博尔顿极力挽留住了穷困苦闷的瓦特。他在写给瓦特的信中说：“我将为发动机的竣工创造一切必要的条件，我们将向全世界提供各种规格的发动机。您需要一位助产士来减轻负担，并且把您的产儿介绍给全世界。”Matthew Bolton and James Watt were very different personalities, and it is one of the great stories of industrial history that they should happen to come together. James Watt was careful, he was slow, he was very anxious, he was often depressed, and he would put his work aside or feel like giving up completely. Matthew Bolton was enormously ebullient and jolly and got on with people very, very well and was always optimistic, where Watt would say, it isn't going to work. Bolton would say, of course it is, just do it a bit more. 博尔顿与瓦特的天作之合让瓦特彻底消除了后顾之忧。但是如果瓦特只有一双技艺出众的手，那么万能蒸汽机还是不会诞生，因为在瓦特之前，工匠们已经发明了蒸汽机，但这种蒸汽机笨重粗大，并且耗煤，只有煤矿才勉强用得上。在近代科学诞生的几千年当中，人类的活动基本上遵循这样一个模式：生产、
技术、科学，也就是说凭经验进行生产，在漫长的生产过程当中提炼出技术，然后在改进技术的过程当中产生科学，这是一个凭经验办事的过程，所以走了不少的弯路和错路。瓦特没有重走人类几千年走过的弯路，为了对旧式蒸汽机进行脱胎换骨的改造，瓦特曾钻研过力学、数学、化学，做过系统的实验，并仔细计算过气缸的热效能。为什么瓦特会使用这样一种以前的工匠们根本不会想到的方式来进行发明创造？他对于生产、技术、科学三者关系的认知从何而来？在瓦特研制蒸汽机之前的一个世纪里，正是欧洲历史上一个科学鼎盛的时期。从十七世纪中期开始，近代科学在一批巨人的推动下产生。在这批科学巨人当中，排在最中心位置的是一位妇孺皆知的人，他就是艾萨克·牛顿。许多历史学家认为，如果从近代科学的角度看，正是牛顿开启了工业革命的大门。刚才这个是讲的中国的技术革命，再来看看科技革命。这里是牛顿的故乡，传说牛顿就是看到这棵树上的苹果落地而受到了启发。虽然直到今天，这棵树上最大的苹果也不会超过成人的一只拳头，但是它丝毫也没有妨碍剑桥大学的这位旷世奇才在十七世纪带来一场科学的革命。1687年，牛顿出版了自己最著名的著作《自然哲学的数学原理》。在这本深奥难懂的书中，牛顿用数学方法证明了万有引力定律和三大运动定律。这四大定律被认为是人类智慧史上最伟大的一个成就。运用这些定律，牛顿把星星、地球和自然界所有的力量都放在了他的天平上。The essence of the Newtonian system is that the heavens and the earth work according to uniform principles which can be quantified and about which calculations can be made. This means that you can take any part of the solar system and do calculations according to these principles, according to which you can exactly define where thatplanet or whatever will be and how it will move. 我们被放在这有如戏院的世界上，每个事件的起源和缘由却完全隐瞒不让我们知道。我们既没有足够的智慧预见未来，也没有能力防止那些使我们不断受伤害的不幸事件发生。我们被悬挂在永恒的疑惧之中。这是英国历史上著名的哲学家休谟的一段话，他为我们真切地描述了当时的人们看待世界的被动心态。300年前，人类的思想还充斥着迷信和恐惧。水为什么往低处流？太阳为什么升起落下？这些今天看来简单之极的问题，在当时却是根本无法认识和把握的。直到艾萨克·牛顿出现，人类才终于结束了这种状态。牛顿通过自己的伟大著作宣告了科学时代的来临。他告诉世人，自然界存在着规律，而且规律是能够被认识的。牛顿的发现给人类带来了从未有过的自信。曾经匍匐在上帝脚下的人类终于大胆地抬起头来，开始用自己理性的眼光打量世界。But if you really do force me to choose one person, I suppose it has to be Isaac Newton. And Newton, who gave us the idea
or at least confirmed the idea beyond all reasonable doubt that we live in a law-abiding, law-like universe. And that paved the way for research through the 18th, 19th centuries on into our own time, for research in many fields. 以牛顿为代表的近代科学诞生以后，人类社会飞速发展，就像马克思所说的那样，在资产阶级统治的不到一百年间所创造的生产力超过了亿万历史的总和。1687年发表的《自然哲学的数学原理》为牛顿赢得了巨大的荣誉。不久之后，牛顿就被选为英国最高的学术团体英国皇家学会主席。欧洲的知识阶层认为，上帝创造了世界，而牛顿发现了上帝创造世界的方法。法国的一位学者在读完《自然哲学的数学原理》后，对牛顿几乎产生了像对神一样的崇拜。他向每一个来自英国的人打探牛顿的生活细节，他吃饭吗？喝水吗？睡觉吗？和凡人一样过日子吗？作为一名科学家，牛顿头上的光环可以说放射出了世界上最为绚丽的光芒。然而，对于他身上的那些与英雄人物并不协调的弱点，除了专门的研究人员之外，其他人便知之不多了。I think it would be fair to say, and there are many tales about him being difficult. He had an argument with Hooke, who was another great scientist of the day, and an argument about who thought up which idea first. And the story, one story, is that he.Is supposed to have disliked Hooke so much that he had all the portraits of Hooke destroyed. And so there are now, we have 4 or 5 portraits of Newton, but no portraits of Hooke. 1727年，牛顿去世，英国以隆重的国葬仪式将他安葬在威斯敏斯特大教堂。这里一向是王公贵族的墓地。牛顿成为第一个安息在此的科学家。出殡的那天，成千上万的普通市民涌向街头为他送行。抬棺椁的是两位公爵、三位伯爵和一位大法官。在教堂合唱的哀歌中，王公贵族、政府大臣和文人学士们一起向这位科学巨人告别。目睹了牛顿葬礼的法国思想家伏尔泰为之深深感动，他感慨道：走进威斯敏斯特教堂，人们所瞻仰的不是君王们的陵寝，而是国家为感谢那些为国增光的最伟大人物建立的纪念碑，这便是英国人民对于才能的尊敬。整个社会在向一个科学家表达着由衷的敬意，这是一个国家对于科学家的态度，也是一个国家对于科学的态度。好，刚才我们就是花了这个18分钟的时间呢，给大家放了这个第一次科技革命，是吧？在英国，首先我们看的这样一个是一段是瓦特，他主要是进行了一个技术革命。然后在分析瓦特这样一个技术革命基础的时候呢，实际上我们把它追溯到这个牛顿的科学革命那个时候。实际上我们围绕这样一个命题呢，就是围绕我们刚才在分析这个中国在未来大国形势中所处的这样一个定位的话，实际上就是我们就需要思考这样一个三个问题。这第一个就是什么？第一个就是这样一个科技革命的基础是什么？什么样的基础才能发生这个科技革命？第二个就是中国没有发生科技革命缺什么？第三个啊，中国要成为这样一个科技大国要做什么？实际上就是我们在开始放这样一个视频之前，我们就已经提出了三个问题。我们再回到这样一个视频资料里面去，我们就发现
这个英国的科技革命，它实际上发展就主要是有这样一个简单的逻辑，是吧？它科技革命呢，它实际上后来促成了这个工业革命的产生。而英国的这样一个科技革命的最初是来源于什么？市场需要啊，市场需求。然后市场需求呢，就对这样一个技术革新提出了这个新的要求。之所以能够产生技术革新，我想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个两个范畴，第一个就是什么？就专利保护，是吧？我们刚才提到的这个专利保护，我们可以看一下美国在第二次科技革命当中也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美国是第一个把专利法写入到宪法的国家。对专利的保护相对这样一个科技的这个革命，它应该是有非常重要的这个基础。第二个就是这个科学教育，是吧？我们刚才可以通过这个瓦特这个例子可以看到，这个现代工业社会之后的这种科技革命，它跟之前的科技革命有很大的不一样。它已经远远都不是什么，远远都不是通过这种经验技术来总结来获得这样一个科学技术了。它往往通过一个相应的教育，相应的这种完整的这个试验，有目的的这个科学的探索来获得新的技术。而这两个，一个专利保护，一个科学教育呢，它实际上反映出两个非常重要的基础，也就是我们要谈到的这样一个科技革命的基础。第一个，你要发生科技革命，你必须得要有相应的什么制度基础。第二个，就是你要能够推动科技革命，你要能够有那么多人去享受教育，必须得要有相应的什么科学的精神与态度，科学精神与态度。所以我看这段资料的时候，有一个非常让我动容的台词，就是那个牛顿的这样一个葬礼后面就说的，这个一个社会对这样一个科学家的态度，实际上就是一个社会一个国家对一个科学的态度。好，我们看了这样一个英国的这样一个历史，我们看了第一次科技革命它的一个发展的历史资料，我们知道，哎，你要发生科技革命，必须得有两个这方面的基本的前提。我们再来看中国的情况，中国为什么没有发生科技革命？实际上这个答案已经是非常明显了。那正是别人有的你没有的，所以你没发生嘛，很简单，对吧？正是因为别人有专利你没有，别人有专利制度你没有专利制度，别人有这样一个科学精神和科学态度你没有，所以你就没有发生科技革命。实际上对于这样一个李约瑟之谜呢，有经济学家进行的探讨啊，包括这个我们这个所谈到的这个有一个叫称为高水平均衡陷阱，这个是艾文他在这样一个1973年提出来的。他说为什么中国在早期有这样一个先进的技术，到晚期没有啊？简单的讲，他就处在一个所谓的高水平均衡陷阱。什么叫高水平均衡陷阱呢？因为什么呢？因为中国这样一个社会呢，有个重要的这个特点是什么？在哪呢？在人多，人口的增长速度非常快，相当于说你只要是人口的增长的话，就必然带来一个生存的需求，就你必须得有什么，有足够的粮食。相当于说什么呢？相当于说你的中国经济的发展呢，总是维持在一个什么样的水平，就是高水平的这样一个人口增长，高水平的这样一个农业发展，低水平的这样一个这个工业水平，这是处在一个所谓的高水平均衡陷阱。因为你所有的这样一个经济发展的这样一个成果都被这样一个什么，都被你新增的人口给吞噬掉了，而你所有的精力、所有的技术都放在这个高农业水平、高人口增长这样一个循环里面去了。你没有资源、没有动力去谋求你的这样一个工业技术的发展，所以这个情况下呢，好像处在一个比较高的经济水平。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康乾盛世是吧？但实际上就处在一个高水平。但是康乾盛世是不是一个没有危机的盛世呢？不是，因为它的这样一个工业基础是没有的。它没有现代社会发展的基础，所以它是一个陷阱，是个陷阱。所以这个解释说，中国之所以没有这样一个这个科学技术的革命呢，是因为中国没有一个需求。因为它主要的需求来源于哪？它主要需要什么技术？在农业技术跟这样一个工业技术之间，它主要需要农业技术，是吧？它要农业技术来养活它的人口，它不需要工业技术。这是从这个技术的这样一个需求角度来看这个问题。但从供给角度，我们国家的这样一个学者林毅夫他就说，这样一个中国古代之所以能够有这样一个比较多的技术呢，是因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这个技术也分为经验性技术跟实验性技术。所谓经验性技术呢，就是你通过生产经验摸索出来的技术。这个经验性的技术它有一个特点，就是什么呢？你人越多，你越可能碰巧获得某一种技术，对吧？那你中国之所以人多，所以你这种获得经验性的技术的可能性越大，对吧？所以在中国因为有很多人，他所以他有很多新的技术。
但是现代的这个社会的这个技术，它往往不是这种经验性技术，而是一种试验性技术。它必须得要通过良好的教育，通过现代这样一个技术、现代科学技术的培训，是吧？像瓦特那样，通过这个精密的计算，它才可能去研发出新的技术。在这个情况下，中国就不可能没有一个好的这样一个教育的水平，没有一个好的这样一个这个科研制度，就不可能产生这个经验性的技术。所以从供给的角度呢，中国也没有办法提供现代这样一个科学技术。现代科学技术，这从两个方面，一个从需求的角度，一个从供给的角度来解释的为什么中国没有发生科技革命。当然还有其他很多解释，是吧？包括这个中国什么自给自足的农业经济导致的这样一个缺乏这个发展这样一个科技的动力，包括这样一个对科技的这样一个轻视，对科技的轻视，包括把这样一个技术啊都视为什么，视为奇技淫巧，是吧？这些观念上的东西都束缚了中国在古代的时候没有怎么去发展自身的这个技术，包括封建文化啊，封建文化啊，这个孔子又主张这样一个劳心者治人，劳力者治于人啊，这种观点呢，实际上是对这样一个中国科技的发展，实际上是造成了很大的阻碍，包括这样一个中国在古代科学思想和方法上存在的缺陷。他用来说，中国这样一个古代的科学的主要是停留在现象的表述、经验的总结跟猜测这一些思辨阶段，它往往呢缺乏。相应的科学的思想跟方法啊，没有得到值得提高，少有在系统和逻辑上提出相应的这个科学理论，这一下对中国这样一个自身的这个科技发展呢，实际上也是有不利的，也是不利的。第五个就是我们通常所抨击的封建制度的腐朽啊，封建制度的腐朽。事实上呢，我们通过这样一个几个方面的内容，我们可以看到，中国之所以没有发生科技革命，它既有一些偶然因素。同时我们要更应看到它有一些必然的因素。那除了我们从这样一个英国这个历史上来看，它没有这样一个好的制度，没有好的科学精神以外，还有很多文化方面的因素。所以这一点呢，就是我们引出另外一个思考，就是中国的儒家文化能不能对这样一个中国科技的发展到底是促进的还是阻碍的，这个问题也可以大家可以思考一下。因为我们在分析这样一个科技问题的时候，我开始就强调了，我说科技问题它不仅仅是一个科技问题，它是一个经济问题。这个地方我们放在这里来思考呢，我们就会发现科技问题它也不仅仅是个经济问题，它还是个文化问题，是个文化问题。所以我这个地方就是希望把这样问题抛出来的，就希望能够引起大家这个足够的思考啊，足够的思考。然后我们再看第三个问题，中国要成为一个这样一个科技大国应该怎么做，应该怎么做，包括我们在强调要提高这个技术投入啊，提高制度支持，实际上就回到我们这个地方来看这个英国这个历史，英国历史，我们怎么样在未来的这样一个科技日趋竞争、日趋激烈的这个背景下，来获得相应的这个竞争优势，获取我们自己的这样一个科技竞争优势，是吧？我们从英国的这样一个历史上看，我们要保护什么？保护专利，是吧？有好的这个制度来支持我们自己的这样一个科技发展。第二个，我们要推崇更好的一种科学精神跟科学态度。事实上每个人对于这个科学精神跟科学态度的这种认知是不一样的，其实我在讲到这里的时候呢，我自己也有我自己的判断，我觉得这个我们每天面对的这个武汉大学的校门实际上就是一个很好的科学的态度，自强弘毅，求实创新，就是一个很好的科学的态度。所以如果说我们的学生能够在这样一个校训的引导下把科学的学习，我觉得这也是对这个科学精神科学态度的一个最好的认可，最好的认可。所以概括起来看，概括起来看，我们很遗憾的是中国错过了这个头三次这样一个科技革命。但是可喜的是，如果说我们有了好的制度和好的精神，是吧，好的态度，我们仍然可以赶到第四次这样一个科技革命。所以我们今天呢，就主要从这样一个科技革命的这样一个历程，它的界定、历程、特点、影响，是吧，包括这个从英国的例子来看这样一个科技革命它所需要发展的基础，再来看了这样一个中国的礼乐社之谜，再来思考了这个中国未来在这个科技竞争中应该怎么做。所以今天的问题很多，今天问题很多，我也希望呢在这个课后呢能够有一部分这样一个题目呢能够让大家来进行思考，就是从这样一个人类历史上的三次科技革命历程，能不能总结一下科技革命产生的条件跟基础。我这个地方是简单的结合这个英国一个国家的例子来看呢，制度跟这样一个精神和态度这样一个基础，你们还能不能把这个第二次科技革命、第三次科技革命也加进来，来看一看到底有什么样的基础跟条件。第二个，中国的这个科技发展现在面临的一个什么样的问题，
我们科技创新需要一个什么样的推动。第三个也是我们要进一步把这个视野扩散的，就是科技问题是不是中国当前最需要解决的问题。言下之意就是，是不是科技问题解决了，一切问题都迎刃而解。所以我这三个问题呢，分别是那个程度，就是越来越开放，也没有一个非常这个固定的答案。希望大家能够结合这个课堂上讲授的知识，进行这样一个自己的思考。好，上到这里，谢谢大家。